你家的小孩喜欢 Vaughn Williams 的淘气鸽子系列绘本吗？现在全世界都在避免出门，孩子们没办法去学校。很多知名的童话画家、作家透过脸书、IG 或 YouTube 给孩子们免费上课。连 Vaughn Williams 都来教孩子们画画了。这么好的机会千万不要错过 YouTube。Vaughn Williams 鼓励世界各地的儿童、成年人一起来探索绘画和新颖的艺术创作方法。每个工作日的美国东部时间13点都有新剧集播出。Vaughn Williams 的 Lunch Doodles 影片每一集大概20分钟。他会跟孩子们一起画画。他鼓励孩子们将绘画过程中遇到问题通过 Lunch Doodles 小老鼠 Kennedy-Center.org 跟他分享。他会尽可能帮忙答疑解惑。小朋友们都很喜欢 Vaughn Williams 的 Lunch Doodles， 还画出了不错的作品呢。就连大人也很喜欢 Vaughn Williams 的影片。趁这个机会学画画。